这次清谈会，姜氏主母于夫人一吼成名，许多世家都暗自决定少与姜氏来往。姜氏内部仅存的2位客卿也请辞了，任姜丰年如何挽留，都毫不犹豫地离开。一些父母尚在的小弟子也上门求着把孩子带回去，不只担心被家仆，还担心自家孩子命丧紫殿之下。姜丰年急的头发都白了几根，每天看着于子苑的院子唉声叹气。他辛苦这么多年攒下的名声，本来想借这次清谈会收那个孩子当大弟子，给自己赚一波美名。结果弄成现在这个局面，姜丰年真是又急又气。不过这些都与蓝启仁无关。此刻他翻看着云深不知处的年轻弟子们的履历，唉声叹气。蓝清衡正好看到，笑问：启仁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蓝启仁指了指面前这一本的厚厚的履历，又叹了口气。蓝清衡翻开看了看，结丹的弟子还真不少。这么多结丹的弟子，不是值得高兴的事吗？说来有这么多结丹的弟子，魏婴功不可没。作为同龄或比他大几岁以内的师兄们，见最晚入门的小师弟修为1日千里，超过了一个又一个。生怕自己被甩得太多，每日里拼命的休息。这几年云深不知处学习风气一片大好，提前结个丹也是情理之中的事。蓝启仁心说，高兴什么？高兴灵力能早些枯竭吗？这些孩子们的结丹时间都比前世提前了不少，虽然对蓝氏的整体实力提升有好处，但是修真界的灵力不就消耗得更快了吗？万一那末日提前了怎么办？哎，兄长，你说这灵气会不会有用完的一天？蓝清衡一愣，会吗？从未听说过。蓝启仁，会，到时候怨气肆虐，众生皆亡。蓝清衡，弟弟你别吓我，兄长胆子小。两人正欲就此事做进一步的探讨，轰的一声，吓得两人急忙出去。两人误忙往宁氏方向走去。2个灰扑扑的人从宁室里跑了出来，站在外面的空地上不住的咳嗽。见到蓝清衡与蓝启仁，立即站直行礼：师伯、师父、父亲、叔父。蓝启仁内心翻了个白眼，无比鄙夷自己。时隔多年，再次听到这爆炸声，他居然觉得亲切。真是，阿英、振儿，没事吧？师父、叔父，无事。随后魏婴挠挠头，不好意思道：师父，对不起，下次我小心点。蓝启仁板着脸，下次是该小心，炸到自己了怎么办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蓝清衡见小儿子和魏婴人没事，灰头灰脸的特别搞笑，先去洗漱一番，再来寒室。这院子让人来打扫一下。是。1个时辰后寒室，魏婴兴高采烈地向蓝清衡、蓝启仁介绍他今天初步试验的法器。上次去夜猎，我们找邪祟找了3天，处理它只用了1个时辰，我就想着有什么东西都指引邪祟的方位就好了。回来找东西试了试，就做出来这个，我觉得应该可以用的，回头我去试试。蓝清衡颇有兴致地看着手上这个圆盘式的东西，能指引邪祟方向，有意思。蓝启仁则是神色复杂地看着这个东西。出版风邪盘比前世整整提前了10多年，才夜猎过几次的小屁孩还真敢想，想到了还真敢做。这个出版的风邪盘比前世无限改进过几次的功能弱太多，可能连精确性都谈不上稳定，但是不到10岁的徒弟就做出来了。重生以来，他不是没想过将前世无限做的那些东西直接拿出来用，但是除了那本功法和剑招，什么都写不出，说不出，更做不出来。现在风邪盘提前出世，说明了什么？杀千刀的云梦江氏、兰陵金氏阻碍了修真界法器事业的发展。他该说什么？他能说什么？师父，有什么问题吗？见到蓝启仁神色似乎有些复杂，魏婴小心翼翼问道。被这一声师父给叫回神，蓝启仁立即道：阿英真棒，为师在想，你可以去明室里试一下功用，
再去改进，如有不明白的，可与你二师傅讨论一下。然后又加一句，去明示试验的时候，一定要叫上为师为你护法。徒弟心思细腻，能敏锐地感受到别他情绪的变化，以后在他面前不能走神。魏婴听后立即喜笑颜开，是，谢谢师傅。经证实后，这个法器确实可用，蓝启仁命名为风邪盘，先给蓝氏弟子装备上了。没多久，果然有人上门来求，蓝启仁冷笑一声，去蓝氏的法器铺子买吧。蓝清衡不解，但是弟弟说要出售，他也没反对，为姑苏蓝氏进账，有何不可？而且生米恩斗米仇，若家家都来要，蓝氏也不愿意白送吃亏。就按弟弟说的做，对外宣称是蓝氏法器阁研究多年的成果，且法器上加了虚文阵法，就算有人想仿，也仿不出可用的东西来。百家一边偷偷议论书香传家的姑苏蓝氏也沾满了铜锈味，一边拿着钱乖乖去买，一时间也两相无事。而魏婴正在和他的二哥在宁市里数银票，为了保护他，这些发明的奖励以及销售的分成都算在蓝启仁账上。蓝启仁换成银票给魏婴，两人一边数一边商量着拿着银票做点什么。岁月当真静好，小婴快成父老。批改完笔记，又将侄子们徒弟的功课看了一遍，很好。今世西沉，战儿的修为都比前世这个时期强了许多。西沉由兄长带着学习宗务，战儿的修为也直逼金丹中期。同龄人中除了阿英，聂明觉无人能与他一战了。没想及此，蓝启仁都有点哭笑不得。不过一个阿英居然能刺激到这么多人，战儿与他朝夕相处，修习上也是更加刻苦。由于兄嫂健在，加上身边有个活泼的魏婴，战儿的脸上有了表情，不像前世那样永远只有一个表情。给自己斟了一杯茶，蓝启仁觉得自己现在的日子真不错，宗主有兄长，内务有兄嫂，自己只要带带弟子们，掌个罚，可不要太轻松。再过几年，掌罚也可以交出去，自己就更加轻松了。前世的自己真是想不开，把自己累成那样不说，还白搭着生了许多气，生活不易，干嘛叹气？有这功夫，享受生活不香吗？还是徒弟的前世说的身前哪管身后事，浪得几日是几日这句话特别有道理，想那么多太累。先生，一个门生在门口道，进来。宗主和夫人说，明日辰时出发去不敬市吊唁，请先生同去，另外3位公子也一同前去。出了什么事了？聂宗主去世了。什么？蓝启仁惊道，随后挥挥手说了句知道了。打发门生走后，他心中惊涛骇浪，不是提醒老聂不要与温若寒打架吗？怎么还？难道重生后一切都不能改变吗？还是正思考间，3个少年走了进来。蓝曦臣已经长成翩翩少年，战儿和阿英也是半大少年了。蓝启仁仍在正神。师傅，我想今日就去不敬市。魏婴说道，3个小的与聂家2兄弟从小相熟，现在自然是挂心好友。蓝启仁，行，为师带你去。曦臣、战儿一起。好。没想到蓝启仁一口答应，魏婴3人喜道。一见到小伙伴，聂怀桑顶着一双哭得红肿的双眼迎了上来，他身后跟着一身白衣的聂明觉，任他以后再能力出众。此时也不过一个16岁的少年，强压着悲伤出来迎蓝启仁4人。聂老宗主心丧，聂夫人悲切之下也随之去了，除了一句节哀顺变，实在是无别的言语可说。对于聂氏兄弟来说，再多说些别的也是无用。几人默默地来到灵堂，吊唁一番，让聂明觉屏退了左右。蓝启仁，上个月前聂兄还好好的，怎么突然提到这是聂明觉双拳紧握，恨道都是温若寒那个老匹夫。原来是聂老宗主应邀去岐山与温若寒打过一场之后回来，
次日出门夜猎时，刀断人亡，邪祟不是什么难除了，主要是刀断了，刀灵暴动导致的。蓝启仁心中咯噔一下，还是没逃掉这一劫。重生后，他特意留意过温若寒，也留意过聂老宗主，两人好像有种惺惺相惜的感觉，怎么还会有这种事呢？温若寒虽然自大，但是修为还是高出聂老宗主一头的，想杀他，直接比武时动手就是了，何必在刀上做文章？前世只是道听途说，没有细究，现在既然想到了，看到徒弟二侄子在聂怀桑身边为好友，蓝曦臣也在为聂氏兄弟担心的样子，可以看看聂老宗主的刀吗？聂明觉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派人把父亲的刀从预备放入刀木的棺椁中取了过来。蓝启仁拿着细细查看，断口处曲折蜿蜒，真像是被什么东西拍断的。聂老宗主的刀已生灵，得多高的修为才能将刀给拍的内伤，隔十几个时辰后才断裂？聂明觉问道：“蓝先生，可有不妥？”蓝启仁说出自己的疑问，聂明觉也疑惑，父亲也说过，温若寒是个武痴，只要出关必然会邀他去岐山比试一番，突然下杀手还能理解，为何还要这么曲折？不过他也想不出来，几小只都在围着刀看。魏婴摸了摸道：“师傅，明觉哥，这上面似乎有阵法的痕迹。”蓝启仁将两节刀托住，让魏婴细细查看。魏婴看了半晌，指着一处道：“看，这里还有点痕迹，不过最好再请二师傅一起看看。”聂明觉深知此事有隐情，如果猜测为真，不竟是定有小人，便请蓝启仁传讯回云深不知处，请蓝四长老前来查看一番。同时心中对族内个人有了个大致的考量，父亲和母亲去了，他要承担起一宗之主的责任，还要护着怀桑平安长大。聂明觉挺直了身子，去应对各种事务去了。